花了5000块钱买了这台海信3匹的柜式空调。农村老家的自建房，虽然说客厅面积不大，但是楼层很高，所以说3匹是必选。之所以选择海信，是因为家里面还有12年前的一台老空调，制冷和制热的效果都不错。众所周知，海信在空调界应该不算是一流品牌，但是它却是国内第一家研究变频技术的，包括家里面的电视都是海信的。在买空调之前，我也是做了很多的功课，从格力到美的到海尔到奥克斯到海信，包括大金还有三菱，各个品牌各个型号都做了一个大致的对比，其中确实学到了不少的东西，尤其像一些专业术语，比如毛细管、电子阀，包括单排、双排、1.6排。说实话，在没买空调之前，压根就不懂这些是什么意思。就拿这台海信的 S550来说吧，双排铜管，节流阀用的是毛细管，3匹1级能耗，外机风扇用的是卧龙的直流电机，尤其是外接的这个风扇，在后期体验过程中确实很静音。就拿这个配置来说吧，我个人还是比较满意的，尤其是手机能控制，直接下载一个 APP 就可以全程控制了，这一点确实挺方便的。当然了，像这些功能在很多高端机上都是有的。到货的第2天就来了2位安装师傅，家里面的电源线也是比较细的，这也都是我提前备好的。选择的是4平方的 BV 线，再一个就是空调外机的支架，编的嘛还是比较有分量的，估计用过10年以上应该没什么问题。空调开好洞之后还自己主动打扫垃圾，这服务值得点赞。空调内机和外机很快就装好了，下面就开始准备抽真空了。外机安装也是尽量保持水平，3匹的外机重量是42公斤，大家买空调的话可以做个对比，内机好像是31公斤，现在正在准备抽真空，真空泵好像是1.5升的，抽了30多分钟，时间比较久，旁边的小哥已经开始玩手机了。整体来说，整个过程还是比较顺利的。农村自建房嘛，也没有所谓的高层费用，施工起来也比较方便。这一款机器也算是海信的高端机了吧，也许不能和其他大品牌的高端产品相对比，但是毕竟价格放在这里，我们要的就是一个性价比。其实海信的产品并不差，不管是做工还是服务，个人感觉还是不错的，值得推荐。